这个胃食道逆流背后有两个真正的原因。第一个原因呢，是因为我们的胃里面有所谓的坏酸。第二个原因是因为我们的肝脏的功能不够好。那么不管过去以来你透过什么样的药物去解决你胃食道逆流的问题，如果没有改善的话，那么可能过去你听到的也许不是真正的原因。那么在今天的影片当中，也许你会听到一些跟过去以往你听到的不同的说法。那么在这边我们来分享一下有什么样的主要的原因，为什么我们的身体有坏酸。好了，我们先来说一下这个好酸跟坏酸到底是什么呢？所谓的好酸就是我们的胃腺分泌的本来的盐酸，可以帮助我们分解食物，同时也可以杀死细菌的我们的天然的胃酸，这是我们身体上原本就有的好酸。那么坏酸是从哪里来的呢？坏酸主要是因为我们的肝脏跟我们的肠道里面有一些的细菌，那么这些的细菌主要的位置是在十二指肠跟胃的底部。那么这些的细菌因为它会模仿我们的胃酸去产生一些的酸性物质，同时再加上我们身上的一些的毒素也会产生所谓的毒素酸，那么就造成我们身上有一些的坏酸。所以意思就是说，如果我们身体上的坏酸比我们原本的好酸要多的话，那么这个就会造成我们有胃食道逆流的问题。接下来我们来讲一下胃食道逆流的第二个原因，就是因为我们的肝脏的功能不够好。那么当我们的肝脏功能不够好的时候呢，我们就没有办法分泌足够的胆汁，这个时候呢，身体它会启动一些自动的机制，在这个时候让我们的胃特别去分泌过量的胃酸，所以这样子也会造成我们有胃食道逆流的问题。那么在这样的恶性的循环之下呢，不仅肝的功能会越来越不好，胃的功能也会越来越差。好了，在知道了胃食道逆流背后真正的原因之后呢，我们要解决胃食道逆流其实只有唯一的一个方法。那么这个方法呢，就是要需要去改变你的饮食。所以在我们改变饮食的这个目的就有三个，第一个就是要增加我们的胃酸，第二个就是要杀死这些的细菌，第三个就是要强化我们肝脏的功能。所以有哪一种的饮料可以同时达到这三个目标呢？你知道是什么饮料吗？答对了，就是西洋芹汁。如果做出纯的西洋芹汁的话，大概就可以做出 500cc。 那么对于胃食道逆流改善的这个部分呢，有很多朋友的分享就是他们过去不管用了哪一种的药物，其实都没有办法彻底的解决。那么透过西洋芹汁，有非常多的朋友在很短的时间，大概就是两到三天的时间，就可以非常有效的改善胃食道逆流的状况。那么甚至有些朋友呢，如果他的胃食道逆流情况不是那么严重的话，也许他不用喝到 500cc， 大概就是两三百 cc， 对有些朋友也是有帮助的。那么如果你的胃食道逆流的情形比较严重的话，那么你可能需要这样子一整把去榨出纯的西洋芹汁，比较严重的时候你可能可以需要早上需要一整把，下午也需要一整把，也就是大概每天早上你需要 500cc 的西洋芹汁，然后到了下午你会需要再补充 500cc 的西洋芹汁。这个是对于比较严重胃食道逆流的朋友的一个建议的方法。好了，虽然我们说这个西洋芹汁把它当成一种饮料，其实应该正确的来说应该把它当成是一个药草，因为透过榨的方式，榨汁的方式，可以把这个西洋芹汁里面的这个所含的所有的矿盐都榨出来，那么这个所有它内含的一些矿盐，它就可以有效的帮助我们杀死细菌，同时也可以帮助我们修复肝脏以及整个肠胃道的功能。在知道西洋芹汁可以快速的解决你胃食道逆流的问题之后，如果你想要长期的让你的整个肠道的功能变得更好的话，那么还是有一个建议要提醒大家的，就是有四种的食物需要在你的饮食当中慢慢的去戒除或是调整，减少它的食用量。第一个当然就是蛋，第二个奶制品，第三个是麸质，第四个是动物性的蛋白质。刚说的这几种食物呢，如果没有办法慢慢的减少它的食用量的话，对于彻底的改善胃食道逆流的问题就会有一些的挑战了。
于这个减少动物性蛋白质的摄取，有素食的朋友就问到了这样的问题，说我是素食，我都已经没有吃动物性蛋白质了，可是为什么我还有这个胃食道逆流的问题呢？那么在这边有两个部分可以来做一个思考。那么第一个就是，会不会是你平常的摄取的油脂太多了？那这个油脂呢，其实也包括所有的好油。也许因为素食，你会有一个过去的一些的想法，是觉得说要增加一些好的油脂，所以可能在过去的饮食当中，你增加了很多的所谓的好油，不管是橄榄油，或者是椰子油，或者是很多的坚果、种子、酪梨等等。那么在无形当中补充了过多的油脂，其实都会造成肝脏的负担。第二个部分需要去检视的就是，也许在吃素的朋友的饮食当中，无形当中增加了很多的豆类的补充。那么其实这些的豆类，它除了蛋白质之外，其实本身也是含了一些的油脂。那么这些过多的油脂就会让我们的肝脏的功能不好，所以当然间接的就一定就会造成你胃食道逆流的问题。好了，以上就是我今天的分享，建议您透过您的饮食的改变，慢慢的去找到最适合您自己的饮食的内容。祝福你越来越健康，也祝福你有美好的一天，我们下次再见咯，拜拜。